您是否想学国画，但又嫌画画工具多，不好买，不好带？您是否想过要参加一些培训，但又没时间，或者培训费用太贵？今天我们就为大家带来这套龙绘宝工具箱，方便您画国画，学国画。龙绘宝工具箱包括14种21件国画工具，现在订购赠送国画技法大全，包括多位大师实战视频，可以满足从初学到专业大师的各种需求。套装外部采用中空吹塑工具箱，长47厘米，宽33厘米，厚11厘米。龙绘宝工具箱采用加厚型吹塑材料，实现所有工具定点定位存放，抗摔防水性能好，保证全部产品安全到达您的手上。人性化铁手设计，方便携带，内部包括全部毛笔十支。其中1、2、3号提斗笔各一支，大中小白银各一支，花枝翘2支，小衣纹2支，基本可以满足各种情况下作画的要求。螺纹燕一个，青花小笔洗一个，笔帘一个，笔筒一个，墨汁一瓶，刻花正尺大码2件套，七座的笔架一个，书画毡调色板各一个，整套产品齐全，整体重量约4.5公斤，是国画爱好者的首选套装。随工具箱我们会赠送国画技法大全移动硬盘版教程一套，全套教程至目前还是培训教师，本套教程都是不可多得的提升必备教材，里面详细的为大家展现了各种国画的技艺技法。全套教材以视频为主，总时长超过5000分钟，分为人物画、花鸟画、山水画3大类，每一类中又各分为工笔和写意画2小类。无论您是才入门还是精通国画，这套龙绘宝一定可以让您享受国画带来的无穷乐趣。请登录龙绘宝网站www.66a9.com 或拨打400-025-0245订购吧。讲过的画淡颜色的嘴巴要用，因为这个要用淡墨，因为这个八哥这个鸟啦，它的嘴巴是黄颜色的，所以呢比较淡，所以我们这个勾线的时候呢也应该要用比较淡的淡墨勾，中间一边比较粗一点，线条一定要勾得既流畅又要勾得挺拔。然后呢再用比较浓的墨，眼睛也可以点一个点来表现，然后调出比较多的水分，墨色比较浓一点，画八哥可以用点缀丝毛结合法来表现，这个头和身体的交接的部分在浓墨的基础上，这里面也要有点虚，头部的前端有一撮小的羽毛，
这里是比较浓的，这个后面比较淡，但是这个淡是很微妙的，不是太淡。这里有背上这一块要浓，翅膀头上这一块要浓，然后慢慢往下，接下来就稍微要让它淡一点，否则话墨色太黑太平了。好，再往下也更淡。那这个墨色呢，要从黑十分黑到一点往下呢，要有过渡。像这个地方，等一会儿可以用了比较淡的淡墨连接一下。好，这个地方用淡墨画出它的富余部分。这块白的等会儿处理，稍微等它稍干一点。好了，接下来用比较浓的墨画出它的飞鱼翅膀，这别处要肯定。八哥它还有一个特点，在翅膀中间有几块白的羽毛，所以我们画的时候要把它空开。这个里面是白的，它的尾巴比较短，画尾巴要注意要见别错。好了，它这个画到这一步以后，这个八哥的这个腹部这个墨色相对来说要淡一点。这个腿部可以稍微深一点，好了，这块地方太白了，就要用淡墨再继续画下去。好了，整个这个八哥呢，基本上就是完成了这一八哥。那么大家再看看，这个地方最浓，这个翅膀和背上最浓，对吧？这个逐步切下来，这个从浓到深，从深到淡慢慢下来，所以这个里面呢，很有一点点很微妙的这个墨色变化，就是靠这一点点微妙的变化来体现这个八哥这个身体的这个立体感。好，那么这一个八哥呢，这腹部在前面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把腹部画好，腹部的墨色稍微偏淡一点，也是先点刀再施毛。腹部有两块肌肉，要把这两块肌肉的结构画出来，往下就要淡一点。然后就用浓墨画出它的头部，头部的前面的一撮胡子，其实是一撮比较硬的羽毛。这个是下颌部分，这几个关节一定要交代清楚。这个地方看到它的一个背影，
要浓一点。这个地方就看不见了。好了，然后呢，用藤黄，藤黄，白的颜色，白的，还有用一点赭石，先用白的，在这个八哥的嘴巴这个肩部点上一点，然后再用比较浓的黄颜色加赭石，画出他的嘴巴的黄的部分。好，再用比较浓的黄颜色加赭石，多调一点。我们画它的爪子，要加点墨，让它颜色灰一点。八哥的爪子还是比较粗的，勾画要有力。这里画根杆子上去，这根杆子画从这里出来，那由于它的爪子比较粗，所以呢我们可以在上面再进行一下勾勒，把它的里面的结构勾出来，用这个颜色加点墨勾出它的上面的爪子上面的结构了。好，画完以后呢，接下来呢我们呢就这个可以加一支枝杆，用淡墨画，这个枝杆从上挂下来，我们画一支杨柳，用山绿比较浓的山绿画在八哥的眼睛中间，这个中间也带点绿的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呢用比较白的颜色在这个空白处呢点上白颜色，让它深进去，这绿加墨，这个两个八哥呢是比较笨重的，这个柳叶呢可以画得轻松一点。好了，然后再用这小的比较细的笔沾上一点浓墨，勾出杨柳叶子的中间这根茎，勾茎的时候这个线条的提案要像画柳叶一样，要有轻重。好，画完以后呢用稍浓的墨在这个枝上点几个点，然后透下气。好，再用最浓的墨画出它的爪子，或者再用最浓的墨在这个眼睛中间再点一下，让它感觉可以更黑的更亮。好了，这个用墨色来表现这个体型比较大的鸟呢，就是要用这种方法来表现啊。这个墨色里面要在很微妙的关系里面找出变化。这个下面呢我来表现一下这个画麻雀。这个麻雀呢是我们生活中呢经常见的小鸟，这个我们可以呢直接用赭石来表现，
可以用点读方法，这个用一支比较小一点的白云蘸上酒食，画麻雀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先画出麻雀的这个头部，这里一个啊，它头部的颜色呢比较亮一点，它的身上这身体呢就比较要灰一点。画一个是飞的，好，然后再用比较浓的墨画出它的翅膀，由于它在飞，这个翅膀可能就张开一点。这个是尾巴，飞的麻雀的尾巴要张开一点，这是前面的一排翅膀，带点透视了。接下来用比较浓的墨，勾出麻雀的嘴巴，麻雀的嘴巴比较短，比较厚一点，眼睛。这眼睛周围的羽毛，黑的羽毛也点出来。好，然后再用这个比较